我叫苏曼，是名单亲妈妈。女儿依依8岁生日这天，依依她把自己锁在房里，哭到发抖。我进开门，看到她旁边有一张被撕碎又拼起来的尸具。依依，你怎么了？依依，你怎么哭了？妈妈在这儿。王老师说3乘以5不等于5乘以3，是我没按他的规矩答题。这是一张奥数选拔赛的卷子，满分的答案，刺眼的零蛋。什么规矩？你明明都答对了，他就是针对你。王老师当众撕了我的卷子，取消了我的参赛资格，还让全班同学都不要理我。妈妈，我真的错了吗？没事啊，我现在就找这群混蛋算账。喂，是奥数机构的刘会长吗？我只问一句，逼死一个热爱数学的孩子，对贵机构的声誉到底有什么好处？我的女儿依依从小就展现了极高的数学天赋。妈妈，85根。什么85根？牙签呀，一共85根。依依居然看一眼就知道有多少根牙签。她乖巧聪明，喜欢和数字打交道，从小的梦想就是成为最厉害的数学家。依依，你没错啊，妈妈一定为你讨一个公道。王老师啊，这次全省奥数竞赛，咱们机构又是您带队，刘会长对您可是100%信任啊。那可不，王老师呀是最懂教学的，选出的孩子呀也是一个比一个拔尖。听说呀，这次参赛的名额全是按照您的规矩来的，只有满分才有资格，对吧？满分有屁！沈依依倒是回满分，可她没背下，再优秀也得被我刷下去。我能从30中专生混到今天，可少不了自封大佬的体验。王老师是哪位？你是哪位家长？现在是休息时间。我还当是谁呢？原来是依依的家长呀！怎么，对我的评分有意见啊？王老师可是连续3年蝉联奥数金牌教师，他的评分不可能有错。3乘5和5乘3，是不是都等于15？当然是啊。那你为什么给我女儿打0分？确实打0分，这家长吧，我就说不会成空虚的。我说是0分就是0分，是你女儿解题不按规矩，我撕她卷子就是要让她和全班同学知道什么是规矩。就你这样半吊子的子品，也配当金牌教师？你们这样的家长我见得多了，自己一支班级就敢对专业教学指手画脚，孩子思想懒惰不按规矩，全都是你们这种人给教坏的，现在还有脸跑到学校来闹。你说什么？再说一遍。再说一遍又怎么？我说你不会教育孩子，有些歪门邪道，却孩子学这学那，现在跑来质疑我们老师，你就是教育界的搅屎棍，滚回家去，别在这丢人现眼。王老师，你当着全班同学的面撕毁了依依的满分卷，又煽动同学来孤立她，现在又用这么肮脏的语言来侮辱她的母亲，你配当老师吗？你配吗？老师教育犯错的学生那是天经地义，我今天就要当着你的面好好教育教育，让他知道什么是规矩，什么是对错。你跟我女儿一架，你试试！滚吧，别妨碍我教育学生！放手！你滚开！你给我放开！放手！别碰我女儿！放开！妈妈，
瞧我们家的小爷这脸色上！都住手！这位家长，方便的话到办公室谈吧。来，先喝杯热茶，有什么事儿慢慢聊。刘会长，王老师对我女儿造成了极大的心理伤害，你们必须给我们一个说法。这位家长，有什么话好好说。王老师可是我们机构经验最丰富的老师，你们是不是有什么误会？会长，我当过8年的律师，最擅长的就是处理这种事情。你们对我女儿造成的伤害，我会一件一件核实，并整理成证据。到时候，我们法庭上见。都是我们的错。请给我3天时间，我一定彻查，严肃处理。3天之后，我一定给您和孩子一个答复，好不好？好，我就等3天。接下来的3天，我跟公司请假守着女儿，她不哭也不说话，只是坐在角落里沮丧、沉默。依依，乖，吃点儿。苏曼，依依的检查报告出来，初步判断有抑郁倾向。之后，除了照顾依依，剩下的时间我都盯着手机，每隔几秒就要确认有没有未接来电。我全部的指纹都系在那一通似乎永远不会响起的电话上。第3天下午，奥数班的电话没响，我却等来了公司人事总监打来的电话。苏曼，立刻来公司。苏曼，你知道你闯了多大的祸吗？在那份王老师的举报邮件里，我成了辱骂老师、胁迫会长的疯女人，而我女儿被罚站时，衣服上的那些粉笔灰，成了我教唆她博取同情的证据。邮件发到了公开举报邮箱，整个公司都收到。你知道，我们公司最在意的就是员工品德。他们诬陷，明明是他们欺负我女儿，我够了！这是你的家事，我管不着，但是因为你的私人问题，已经严重影响到了公司的形象。鉴于你对公司造成了恶劣影响，这份解聘通知书签了。我麻木地回到家，又发现信箱里多了一封奥数班的开除通知。开除理由：沈依依心态不稳，伙同家长捏造事实，恶意攻击教师，扰乱教学秩序。清除了害群之马，我们又是优秀的集体，胜利属于你们。王老师辛苦了。支持王老师，没有规矩不成方圆。王老师辛苦啦！好一个规矩，这就是他们给我的交代。妈妈，是不是因为我，你也没有工作了？妈妈，是不是因为我，你也没有工作了？不是，依依，和你没关系。你要知道，永远不要用别人的错误来惩罚我们自己，记住了吗？来，拉钩。依依，你先回房间。
你们来我家干什么？苏女士，我们是来给孩子送东西的。我们学校最看重的是有始有终。你们太过分了！过分？孩子被开除，我们也很遗憾。但你要反思你自己，伪造伤痕，胁迫学校，现在连工作都丢了。像你这种人，走到哪都是过街老鼠，上梁不正下梁歪，自己品德有问题，还指望教出什么好孩子？你女儿就是个小骗子！给我闭嘴！我女儿试卷明明是满分，都是你们在这颠倒黑白，你们凭什么？满分？你说的就是那张不按我规矩答题的废纸。我撕了它，是在替你教育孩子。我们奥数班培养的是精英，不是你们这种底层人。你信不信，我这个底层人捅到媒体那儿，咱们谁都别想好过。你，苏女士，我奉劝你，别给脸不要脸。我劝你最好不要在我们机构附近出现，否则……对啊，我也很难保证你女儿会不会不小心从楼上跌下来。吹破笑，滚！你滚出去！大家都来看啊！就是这个人，怂恿自己的孩子装病讹学校，大家以后都远离这种人。好自为之。滚！妈妈，妈妈，对不起，都是我的错。依依，不是你的错，永远不是。在乌鸦的世界里，天鹅也会有罪。我们只管走自己的路，不要去在乎别人怎么讲。依依，妈妈一定会让践踏你梦想的人得到应有的惩罚。好了，故事讲完了，小兔子找到家了，咱们也该睡觉了。妈妈，要是我有爸爸，是不是就不会被欺负了？当单亲妈妈这些年，最难的不是孩子半夜发烧往医院跑，也不是省吃俭用计算每一分钱，而是一一问爸爸的时候，是旁人背后指指点点。单亲家庭的孩子就是缺规矩，可我不后悔。傻瓜，妈妈怎么可能会让别人欺负依依呢？快睡吧，妈妈明天起来给你做好吃的。亲一个。真乖。当年沈玉的母亲用我外婆的安慰逼我分手，分开后我才发现自己怀孕了。8年过去，外婆病逝，物是人非，只剩我和依依相依为命。我不后悔当初的选择，可今天看她被欺负成这样，我第一次冒出个念头，也许我该联系沈玉，也许有爸爸在，依依真的不会这样被欺负。苏曼想什么呢？他是首富沈家的继承人，身边肯定不缺人的。我现在去找他，又算得了什么？苏梦，明天来公司办理离职手续。张大马，早啊！今天又给村子
妈妈，大家是不是讨厌我们？不是的，依依。我们走。大家伙快来看看啊！快来！这个就是教唆孩子讹学校的那个女人。哎呦，大家伙快来看看啊！快来！怎么了？这个就是教唆他孩子讹学校的那个女人。你说什么？我说的就是你。工作丢了，孩子也被开除了，还有脸在这个小区里晃悠啊！原来是这种人呢。没事的，依依。哟，脸皮可真够厚的，干那种缺德事儿还敢带着女儿出门，不怕人戳你脊梁骨啊？我行得正，坐得直，为什么不敢出门？我听说啊，你呀就是个单亲妈妈，自个儿啊作风不正，品行不端。连孩子的亲生父亲都不知道是谁，他就是个小野种。哦，难怪没男人敢要呢。这种女人谁沾着谁倒血霉呀！倒血霉？那你们二老可要离我远一点，万一哪天真不小心把你们给克死，我可赔不起。走。你躲什么呢你啊？一个小野种，有娘生没爹养，这么小就撒谎诬陷人，长大了还得了啊！赶紧把他送到校管所去！你给我闭嘴！我偏要说，你还怕人说吗？疯女人带着个小野种啊，败坏了我们小区的名声。就该赶出小区！赶出去！把他赶出去！赶出去！你们这些欺软怕硬、见风使舵的东西，不就是看我是个单亲妈妈好欺负，才敢给我泼脏水造谣？要是孩子爸爸是你们惹不起的人，你们还敢不敢这样？还是惹不起的人呢？我在这小区住了20年，我都没见过这小野种的爹。就是你把他叫过来呀，让我们看看。就是啊！哎呀，对呀，有本事把孩子爹叫来呀！我都要看看是个什么大人物，是吧？对呀，叫过来你！对呀，叫过来你！就是，叫得过来啊！小野种，主人爸爸，弟弟，小野种，爸爸，他是小野种。这些年为了依依，我一忍再忍，一退再退。他们想怎么嘲笑我都可以，但绝对不可以骂我的女儿是野种。我不想再忍了。真是。喂，沈玉，妈妈，是你吗？我们的孩子被欺负了。关于这一期的数据，还有什么想说的吗？下一期的数据，要是还像这期这么半死不活的，全都给我滚蛋！完了！刚才沈总开封闭会议的时候打电话进来，这人不死也得扒层皮啊！喂，沈玉，妈妈，是你吗？妈妈，沈玉，我们的孩子被欺负了。孩子？你说我们有孩子？喂！马上用卫星定位这个电话号码，快！备车，马上！好的，沈总。怎么没电了？哎呦，这打给谁呀？该不是给那个惹不起的大人物孩子的爹吧？哎呀，拉倒吧！我看就是拨了空号，糊弄人呢，装模作样呢。我要是他呀，早就卷铺盖走人了，还有脸搁这演呢？是，妈妈，我们离开这儿好不好？别怕，依依，妈妈现在就带你走。哎，别走啊！大家都来看看啊！这个女的刚刚还在那儿装模作样的，要叫孩子爹，现在心虚的要溜啊！这样道德败坏的女人啊，今天能闹奥数班，明天就能闹居委会。哎，我们大家别放过她。对呀，放手！放手！别走！别走！放手！放开！放开他！
这谁呀？这你刚才说谁是野种？你刚才说谁是野种？你谁呀？啊，这是我们小区的事儿，关你什么事儿啊？别说了，这男的看着就不好惹啊。妈妈，对不起，我来晚了。你有没有受伤？没有。这个孩子，沈总，这孩子长得跟您真像，她就是我们的女儿。你是我爸爸吗？是，我是你的爸爸。你到底是谁呀？管得这么宽？我们这儿可是高档小区，不是什么人都能进来的。哎呀，哦，我明白了，这就是刚才那个狐狸精打电话勾来的男人。说的是小伙子呀。大妈，告诉你啊，离这个女人远点儿，晦气。哎呦，是啊，刚才这疯女人呐，还在这吹牛，说这孩子的爸呀是惹不起的大人物呢。我就是苏曼的男人，这个孩子的父亲。我就是苏曼的男人，这个孩子的父亲。父亲又怎么样啊？不好好的教育，照样是个……查一下他。拍什么拍？信不信我告你们侵犯我的肖像权？沈总，查到了。哈市城南小区3栋402户主李桂芳，儿子叫王伟，在城建3局当科员，正要参评青年标兵。王伟的老婆张晓正在竞争特级教师。青年标兵，特级教师。你想干什么呀？啊，我们可不怕你。你说，我要是把你恐吓辱骂我未成年女儿的视频发到城建局和市教育局，会怎么样？什么？你可以猜猜，是你的嘴皮子厉害，还是我这根手指厉害？哎呦！不要啊！是我错了呀，沈先生，我错了呀，都是我嘴贱，我不是人，求你高抬贵手，我儿子好不容易才评上的，我求你！哎呀！这世界上最大的恶意，就是拿着别人的伤疤做武器。你们都给我听好了！第一，苏曼不是狐狸精，更不可能傍大款。她是一个伟大的母亲，一个人把孩子拉扯到这么大。我作为父亲，没有尽到应尽的责任，我感到惭愧。第二，奥数学习班的事，我女儿才是最大的受害者。你们要是谁再敢造谣，我沈玉奉陪到底！小雅，你快起来吧！快走！妈妈，我送你们回家。妈妈，8年了。原来你一直留着我的电话，为什么不打给我？沈玉，今天的事谢谢你，要是没有你，那些谣言恐怕很难会被打破。现在不早了，该回去了。我找了你这么多年，
好不容易才找到你，这次我绝对不会离开你们母女。沈玉，我们身后是完全不一样的世界。我当初离开你，就是为了给依依一个安宁的生活。你今天也看到了，就是因为依依没有父亲，他们才敢这么肆无忌惮地欺负你们母女。他们欺负不了我。这是我收集到的相关证据以及录音，足以把奥数机构告上法庭。原来你早就有所准备，那你为什么不早？其实我一个人就能制裁得了他们，只是我怕我修补不了依依那颗受伤的心，所以才把你叫来。妈妈，我是你叫来的，我既然来了，就不会再离开。爸爸，爸爸，爸爸妈妈，妈妈，从今往后，天塌下来我顶着，谁让你们掉过一滴眼泪，我让他们加倍奉还。喂，苏女士啊，我可以再给你们一次机会，你让你女儿写份深刻的检讨，承认是自己说谎，自伤来诬陷王老师。我可以考虑让她回来旁听。至于你的工作，年轻人冲动是要付出代价的，但只要你配合，我可以考虑跟你们单位解释。你凭什么觉得我会答应？单亲妈妈带个孩子不容易，闹得太难看，以后怎么做人啊？我就是这个孩子的父亲。父亲早干嘛去了？现在跑回来充好汉？我不管你是谁，这件事刘会长，这个月沈氏集团有1笔300万的定向捐款，指定用于奥数班图书馆的扩建。这笔钱现在在学校账上吗？你是谁？你怎么会知道？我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你要为你的错误付出代价。你要为你的错误付出代价。妈妈，这件事情我来处理。不用，我要让依依堂堂正正的证明自己。那你需要我做什么吗？我想办一场奥数竞赛，让欺负过依依的那个王老师亲眼看着自己成为依依的手下败将。好，我听你的。昨晚刚接完那通电话，沈氏的投资就真的撤了？难道我们真的得罪了沈氏的人？会长，这次奥赛的金奖我给你拿到了，你看这副会长的位置，该轮到我了吧？你还有脸提？昨天你是不是去找苏曼母女了？像这种不安分的人，不敲打敲打，是要骑到我们头上的。果然是你！你知不知道，因为你，沈氏集团要给我们奥数班撤资了？什么？什么？那对母女不知道用什么手段攀上了沈氏的高层，沈氏这个月的捐款已经被收回了。怎么可能？她一个单亲妈妈能有什么能耐啊？我看还是教训的不够。够了！沈氏集团是我们最大的投资人，得罪了他们，你我都得完蛋。你先停职一段时间，沈氏的人问起来，我还有个说法。又不是我的错，凭什么要我停职？奥数班1半的奖杯都是我带队拿到的，我才是这里最大的功臣。这件事情没有商量的余地，只要沈氏一天不愿意再投资捐款，你就别回来。哈哈哈，
喂，沈氏集团吗？沈氏集团吗？刘会长吗？啊，学生沈依依的事是我们处理不当，涉事老师王老师已经停职处理了，还请你们不要撤资啊。刘会长，沈氏即将举行第1届星光杯全国青少年奥数竞赛啊，沈氏长期投资你们奥数机构，如果你们让王丽娟老师带队参赛并拿奖，沈氏将继续投资。这是大好事儿啊！我们一定参加，一定参加啊！好好好，这样，只要赢了比赛，副会长的位置就是你的。我还要再加20%的股份。好，成交。只要赢了这次比赛，就算苏曼她真的攀了沈氏高枝，也不能把我怎么样。到时候我一定要让这老秃瓢和苏曼的灵魂有多远滚多远。来，依依，吃饭了。好久没做菜了，这一桌子菜啊，准备了一下午。快尝尝，好不好吃？哇，来，尝尝。看起来好好吃，爸爸好厉害。来，沈大总裁，你公司不忙，天天赖在我家不走，怎么准备转行当保姆了？我是依依的爸爸，你的老公。我最重要的任务就是照顾好你们，而且奥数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我得留下来给依依补习啊。你忘了？我7岁的时候就拿到奥数界的小金人了。依依这么聪明，肯定是继承了我的数学天赋哦。不相信啊？你可以考考我。不相信啊？你可以考考我。爸爸，这是一道出自诺贝尔数学奖的傅里叶高级算式题，我做了好久都没得出答案。那让你爸爸试试了。依依放心，爸爸给你解。看啊 ，AK cosine kx 加 BK sin kx。K 到1到 n 的区间内，根据三角函数，然后这样解。展开式就是这样。爸爸这么讲，你能明白吗？爸爸好厉害！这次咱们依依啊，肯定能拿冠军，加油！耶！1个月后，在沈玉辅导下，依依像是打通了任督二脉，时间结束，解题的速度越来越快。看看依依打得怎么样啊？依依，你全答对了，你太棒了！连带着病情也有所好转。有没有信心啊？可是比赛当天，依依却迟迟不肯进入比赛现场。依依，第1次比赛有些紧张是很正常的，我们前面的99步都已经勇敢的走完了，别害怕，迈出这最后一步。走。苏曼，连3×5都算不明白，没事，还敢来参加奥数比赛？连3×5都算不明白，还敢来参加奥数比赛？依依，没事。这考0分的，来参加这么高难度的比赛，怎么能不紧张呢？要我看，这么差的心理素质，就该早点退出，省得最后你这当妈的玻璃心。是，到时候王老师带的学生赢了比赛，你可别又教唆你的女儿说我们胜之不武啊！我妈妈才不是你们说的那样，我一定能赢的。
有其母必有其女，除了吹牛，一事无成。今年的星光杯是来自全国的青少年组奥数精英，以你女儿这加减乘除都分不清的水平，想入围都困难吧？话不要说得太早，咱们骑驴看唱本，走着瞧。走。欢迎各位选手的到来。本次初赛将以考试的形式进行，得分最高的前5名即可入围决赛。下面有请参赛选手入场。回来了，加油啊！这次一定要努力啊！放心吧，没事的，依依，妈妈在，还要考，放心去吧。吃大餐，去吧，好好表现。加油，依依。哼。计时30分钟，比赛正式开始。虽然只仓促的训练了1月，但应付初赛应该不成问题。这种难度的初赛，我的学生一看就知道答案。老师，我写完了。你输定了。竟然只用了15分钟，不愧是海城金牌奥数班出来的学生，王丽娟老师太厉害了！太厉害了，王老师，真的是金牌讲师啊！快了，真是出高手啊！看到了没有？这就是我学生的实力，就凭你也敢质疑我的教学水平？这次我们赢定了！写得快，又不是写得对，半路开香槟，小心乐极生悲。老师，我也写完了。老师，我也写完了。老师，我写完了。老师，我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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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写完了。哎，我的宝贝，会不会啊都啊？孩子啊，都做完了。辛苦了，宝贝。怎么样，难不难？不难，最棒，真棒。经过激烈的角逐，入围决赛的选手已经新鲜出炉。妈妈相信他们分别是赵莹莹、张清河、王珊、李珊，还有王子涵。 Yes， 老师，我入围了！哎呀，不愧是名师王老师啊！哎呀，5个名额都念完了，某人怕是没机会了。没事的，依依，妈妈相信你。等等，有2个选手分数一致，他们并列入围星光杯的总决赛，他就是沈依依。什么？他就是沈依依。什么？依依，你入围了，依依。妈妈，我入围了。妈妈就知道你是最棒的。楚国芳真是瞎了眼了，还真让你蒙进决赛。不过到最后，也只是我们子涵的垫脚石。哼，话别说的太早，免得栽跟头。请入围选手做好准备，决赛马上开始。依依，这是最后一战了，加油！妈妈相信你。王老师，这小丫头不会真的赢了吧？放心，一般这种决赛题都是超纲题，
除了奥数班系统培训过的，全国也没有几个孩子能解出来。再说，那小丫头不是自己在家准备的比赛，苏曼一个外号，能叫出什么名堂来？哼！比赛正式开始，决赛只有一道题，大家请看大屏幕。哦，天哪，这是小学奥数题，这题也太变态了吧！我一个研究生都看不懂，怎么会这么难？数学教授都不一定解得出来。这次比赛，沈玉特地让专家把难度提升了不止一个等级，就是不知道依依能不能答得出来。太难了，我弃权。太难了，我也弃权。看都看不懂，怎么可能答得出来？王老师说过，我是他最得意的学生，我答不出来，沈依依更不可能答得出来。依依加油，爸爸相信你。加油啊，依依！比赛结束，评委正在打分，请大家稍等片刻。现场居然有同学的答案完全正确。本次全国星光杯青少年奥数竞赛决赛的金奖不是谁啊？那个小孩子，那个小孩子会是谁啊？决赛的金奖是本次全国星光杯青少年奥数竞赛决赛的金奖是沈依依同学。同学，恭喜啊！没想到，依依，你做到了，依依，太棒了！不可能！真是自古英雄出少年呐！本次主办方特地升级了决赛的难度，没想到沈依依同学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全部答对，果然是奥数的天才啊！依依，是金子总会发光，你永远都是妈妈的骄傲。耶！依依好样的！看到没？我闺女，我闺女！沈总今天特地推了千万级的项目，就为了看女儿比赛，当之无愧的女儿奴。恭喜啊！王丽娟，你不是说了一定会赢吗？王子涵的叔叔刚花了钱打点，要是输了，他肯定不会放过我们。等一下，他作弊，沈依依他作弊。我曾经是沈依依的老师，1个月之前，他连3×5都算不明，现在怎么可能解得开这种超纲题？没错，前面都知道他数学考0分。原来是有内幕啊！我说嘛，这王老师班的孩子都答不上来，他一个小丫头片子怎么可能答得出来啊？太恶心了，真是为了赢不择手段啊！肯定是他妈妈苏曼提前找过去泄题了。沈依依，你说呀，告诉大家你是不是这样的？我妈妈没有泄题。放开！说不起就差孩子泼脏水，你还是不是个人？哼，苏曼，你还在狡辩？我行得正，坐得直，有什么好狡辩的？你还不承认？奥数班刚开除了你女儿，沈氏集团马上就撤了奥数班的捐款，紧接着你苏曼的女儿又赢了比赛，肯定是你勾引了沈氏集团的高层。没错。
我是奥数班的刘会长，比他女儿沈依依的能力根本不可能是第一。人终于来齐了，有些账是该算算。天哪，连奥数班的会长都来作证了，这对母女肯定有内幕。大家快看呀，这对母女肯定都是骗子！作弊的人滚下来！你们不配得金奖！滚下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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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没有骗人。不怕，我们深圳不怕影子闲。你看看你们做的这些龌龊事，都已经引起众怒了，还不赶快把金奖还给我们子涵？就是金奖是我的，我女儿凭实力得的金奖，凭什么要让出？你女儿得0分的事情都已经众人皆知了，你还不死心啊？明明是你故意把我女儿的满分卷改成了0分。你好，麻烦帮忙放一下，谢谢。这就是那张0分卷，麻烦大家都来帮我评评理。这答案明明都是对的，怎么都是差呢？难道是王老师真的污蔑他们？明明是他恶人先告状，我是老师，这样打分自有我的道理。大家都不要相信他，之前呢他就让自己女儿装病，这不教坏诬陷王老师，现在比赛又想来这套。王老师可是奥数班最资深的老师，他不可能出错。况且其他同学都不是0分，为什么偏偏他是0分？肯定是他的问题。就是学过奥数的都知道，奥数考的是思维，是他理解思路错了才会考0分。好像也有道理啊。而且王老师带出过那么多冠军，他的教学方式肯定跟常人不同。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你一个什么都不懂的外行，竟敢在我的王牌领域这样跟我叫嚣！别怕，依依，去写下那道让你受了天大委屈的题。走。现在，我想请王老师给大家解释一下，3乘以5为什么不等于5乘以3？现在，我想请王老师给大家解释一下，3乘以5为什么不等于5乘以3？我说的是解题思路，是逻辑。很好，你不是教逻辑的严谨，那就请你用大学本科以上水平的任意一种数学逻辑，比如群论、环论，或者直接用皮亚诺公理来给大家证明一下整数乘法交换律为什么成立。你这人胡搅蛮缠，这跟小学奥数有什么关系？当然有关系。你不是说你教的不是菜市场算术，你教的是逻辑的严谨，你不是最讲究规矩。现在就请你用你引以为傲的严谨和规矩来给大家好好解答一下，你撕我女儿试卷的时候不是很有底气吗？要是被他发现我就是一个36师专毕业生，靠着拍马屁和送礼才爬到今天，就完了。证明不出来，那你凭什么撕掉我女儿的满分卷子？你到底要干什么？对了，忘了告诉你们3位，今天这场关于规矩的教学全网同步直播，你还有你们一个都逃不掉。你们一个都逃不掉。真像他说的我们把他们送来这儿，他们打是打这样吧？王老师是名师啊，怎么这样？现在依依啊，
你来当老师，你来教教他们，也教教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们，这道题到底该怎么解。我女儿依依，这个之前被他们判定为心态不稳的孩子，此刻成了唯一的审判官。天哪，这孩子了，太残忍了吧！这是什么剧本啊？孩子都快吓傻了。爸爸妈妈在干什么呀？3乘以5就是有3个盘子，每个盘子里放5颗糖，这样一共是15颗糖。妹妹好勇敢，真棒！加油！妹妹加油！糖果和盘子换了位置，但糖果没有变少呀。老师，为什么结果一样，思路却是错的？就因为我没按照老师您的规矩答题吗？哭了，这哪是规矩？这分明就是赤裸裸的针对。法院称之为糖果盘子交换率，小天才，这孩子是天才啊！那个姓王的畜生，滚出来给孩子磕头道歉！教育局的电话是多少？我要实名举报，这种人家不配当老师！我呸！请求人肉这几个败类！你们大家都别相信他们母女，他们就是在故意演戏，想报复我，开除了沈依依。怎么，单亲妈妈的女儿就活该被欺负呀？我今天站在这儿，就是为了让大家好好看看你王丽娟这种人，怎么配为人师表？王总，您放心，这次奥数竞赛啊，我把我们班的软柿子沈依依踹掉，您的侄子王子涵的名额不就有了吗？天哪，这王老师也太恶心了，真的是牺牲人家小女孩的前途，为了成全自己，我呸！王丽娟，你欺软怕硬，踩着我的女儿往上爬的时候，有没有想过今天会有这种下场？苏曼，区区一份假录音你就想搞垮我？你做梦！根本就没有人会相信，是吗？各位，这就是我女儿的抑郁症诊断书和王老师给我公司发的恶意举报信。我女儿因为王老师的恶意打分，已经患上了严重的抑郁症，而我也因为奥数班的恶意举报信被公司开除，失去了我的唯一收入。我今天站在这儿，就是为了向他们讨回一个公道。太恶毒了，竟然这么针对一个小孩子，我呸！这种人真的不适合当老师，这些都是假的，都是他在胡说。证据都摆出来了，你还在这狡辩什么？滚下去！滚下去！我滚下去！你们腿都瞎了吗？明明就是他为了赢比赛，巴结沈氏高管走后门。我沈玉的女人还需要走后门吗？天哪，这不是江城首富的沈总吗？爸爸，爸爸，对不起，爸爸来晚了。爸爸，沈总竟然是苏曼的老公，沈依依的爸爸。你没事吧？啊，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王丽娟，没想到你竟然狗眼看人低！从今天开始，你被开除了。甩锅是吧？好，那咱们今天都撕破脸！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这些年挪用了沈氏集团多少公款！沈总，他瞎说的，你别信他，沈总。行了，刘会长，我早就查清楚，你不仅挪用公款，还恶意逼退学生、诬告家长，这些够不够你在牢里安度年呢？沈总，我错了，都是王丽娟误导我的。她说你女儿性格孤僻，需要特殊手段教育。她说你爱人与单亲妈妈好欺负，她不敢把事情闹大呀。她，你放屁！好你个刘胖子，当初是谁跟我说，只要把沈依这孩子踩下去，
把名额留给赞助商那几个孩子，就扶持我的副会长的啊！你给我闭嘴！你给我甩锅！你放我在这！你咋不是我？王丽娟，你身为教师，恶意给学生打低分，给你的学生造成了不可逆的心灵创伤。我已经把证据全部交给了警方，并且会以我个人名义向法院提起诉讼，要求以最高标准追究你的刑事责任。你这辈子别想踏进教育行业半步。你这辈子别想踏进教育行业半步。我不要！我沈总不要！我求求你了！至于你嘛，作为同伙，你好好想想该怎么和警察交代吧。沈总，你放过我吧，这事跟我没关系，都是他们俩的主意啊！沈总，你这嘴拖出去！沈总，请坐。不要进了！这么大市场，依依，我们赢了。正义也许会迟到，但他绝不会缺席，知道吗？妈妈别哭。妈妈，依依，从今以后，我给你们撑腰。依依目前可以停药观察了。真的？她的心理素质比我们想的强，以后啊，多陪陪她，别给她太大压力。长青叔叔，我真的可以不吃药了吗？真的，依依真是太棒了。妈妈，依依，爸爸，依依，依依，今天表现太棒了，咱们好好庆祝一下。爸爸给你买了蛋糕。哇！来，去吃吧。好。你就是那个抛妻弃子的富家公子啊？你是哪位？乱开什么玩笑？当初明明是我抛弃的他。作为曼曼最好的朋友，我亲眼看着他这8年是怎么苦过来的。你之前如何我不管，但是从现在开始，你给我离他远点。这8年呢，谢谢你对曼曼的照顾，今后这些分内的事，就不用你这个外人操心了。今后这些分内的事儿，不用你这个外人操心。外人？哼，离开8年，现在到底谁才是外人？你说什么？长青，你刚刚跟我说的那个依依的注意事项，我忘了，你再给我重说一遍。我需要和曼曼单独聊聊，请你离开。都30多岁的人了，怎么还跟个小孩一样？我听依依说，你让她住家里啊？对啊，依依马上就要奥数比赛了，沈玉刚好懂奥数，就让他好好给依依辅导一下。曼曼，她妈妈当初是怎么对你的？你又不是不知道，我只是担心你，害怕你再受伤。咱们现在把它打开好不好？放心，我不会再给沈家伤害我的机会。依依，对不起，爸爸这么多年也没给你过一个正式的生日，这是爸爸今天特意做的蛋糕，还有这些年爸爸缺席的生日礼物，依依看看喜不喜欢？谢谢爸爸。来，点个蜡烛。沈总，奥数班已经拆了，王老师和刘会长都被重判了，那个同伙也判了3年。好消息，刘会长和王丽娟都被重判了，就连那个同伙也被判了3年。依依，
听到了吗？这就叫恶有恶报。好了，依依，许个愿吧。依依，刚刚许的什么愿啊？看妈妈问的，愿望要是说出来，不就不灵了吗？嗯。哇，这幅画好漂亮啊！希望爸爸妈妈永远在身边。爸爸、羞羞都这么大了还哭。爸爸妈妈，其实我还有一个愿望，就是拍一张全家福。依依，你想拍多少张，咱们就拍多少张。来，爸爸来拍。3、2、1，茄子。来，再来一张。哎，沈月，醒醒，很晚了，该回去了。好啊，沈月，你故意装睡，放开我！妈妈，不要再看我走。 내가 먼저 다가가서 말할걸 너를 또 다른 나라고 말할걸 할걸 我很感谢你这些天为依依做的一切，但破镜难重圆，人也一样，我们之间没有可能了。如果我说我不愿意放手呢？ 다시 찾으리라 옆에 두고도 볼 수 없던 我让你从我的世界溜走，8年后，我绝对不会再放手。嫁给我好吗？妈妈。 嫁给我好吗，妈妈？你不用着急给我答案，我会一直在原地等你的。来，依依，爸爸买了你最爱吃的虾饺，快来尝一尝。
爸爸，你的家在哪儿啊？也和依依的家一样温馨吗？爸爸的家在一个很大的房子里。那妈妈和依依可以住在那个很大的房子里吗？这正是爸爸做梦都想要的事情。那我们可以去爸爸的家里看看吗？当然。不行。依依，别怕。依依，爸爸的家不是我们想去就能去的。妈妈，我想带你们回去。依依，你先回房间。妈妈，8年前的事儿我都查清楚了，我妈背着我找到你，逼你离开。8年前的事儿我都查清楚了，我妈背着我找到你，伪造我即将联姻的证据，逼你离开。这一切的一切我都知道。可你有没有想过，8年前你妈就不愿意接受我们，8年后你妈更不可能接受我们。8年前她还能用沈氏的继承权来威胁我，但现在沈氏的继承人是我。妈妈，就算你最后不答应我的求婚，我也想带你回去。我不想让别人叫咱们的依依是私生女，相信我。妈妈，别太担心，有我呢。走吧。妈，沈月，你带他们回来干什么？沈月，你带他们回来干什么？妈，我今天带他们来是想正式的告诉你，苏曼是我认定的妻子，依依是我们的孩子。荒唐！苏曼，8年前你不是很有骨气吗？如今带着个来路不明的野种来我们沈家讨饭啦！沈夫人，我敬您是长辈，请您说话放尊重一点。依依不是什么野种，她是沈玉的亲生女。奶奶好。别叫我奶奶，我可不认你这个野种。够了，妈，我今天带他们来，不是征求你们的同意，是正式的通知你，苏曼和依依是我的人，从今往后没有人能动他们一根头发。好，好得很啊！你现在翅膀硬了，敢跟我叫板了是不是？现在沈氏掌权的人是我。现在沈氏掌权的人是我。妈，如果您能同意，您就会有一个儿媳妇和孙女，咱们一家人好好过日子不好吗？如果我不同意呢？那儿子有的是办法让你同意。你走。沈月，喂。好，我知道了。怎么了？妈妈，对不起，集团有一个紧急的项目，需要我去国外处理一下，大概需要1个月的时间。没事儿，工作要紧。妈妈，你答应我，这段时间无论我妈说什么做什么都不要相信她，一切等我回来再说。好。我不想让爸爸走。依依乖，等爸爸回来，给你带好多好多漂亮的礼物，好吗？来。骗人是小狗。那我们先回去了，你照顾好自己。来。等我回来。我本以为一切都会风平浪静，没想到风浪来得如此之快。开门，我是房东，快开门！开门！开门！
我是房东，快开门，开门！这个小区被沈氏集团收购了，3天之内你们必须搬走。沈氏收购？不搬走的话，需要交付高额违约金，你们好自为之吧。沈氏不是爸爸的公司吗？妈妈，爸爸不要我们了吗？爸爸不是那种人，他不会不要我们的。可是爸爸说过很快就回来的，他骗人。爸爸一定会回来的，妈妈保证。老公。依依，我们要走了。长青叔叔，依依，哎，长青，这些天依依就拜托你了。那你呢？以后怎么办？沈玉这个混蛋，真不管你们了。这8年，我一个人也是这么过来的，我一个人也能把依依照顾好。你放心，以我的实力，很快就能找到工作，东山再起。接下来的1个月，您看我投了上千份简历，这是我的简历，条件都符合吗？你好，这是我的简历，有需要请联系我。回去等消息。但无一例外，全部石沉大海。这家是。快点，快点！那边还有，咱去这边看看。就是没有底薪的，找2个月了。简历你带了吧？您一个有哦，在这儿。简历我之前在那家公司做了3年，拿了很多大项目。你看，这是项目。再找岗。那等消息了。你好，请问是我面试通过了吗？苏小姐，对不起，您不太合适。我刚才面试的时候，面试官好像对我还挺满意的。你方便问一下，我不合适的原因是什么吗？苏小姐，您的履历很优秀，但是这么说吧，您是不是得罪什么人了？谢谢，我知道了。我找工作的事是你做的，这才哪儿到哪儿啊，就承受不住了。哎，对了，这几天你找不着沈玉了吧？玉儿是我一手带大的，她向来最听我的话。苏曼，你不会觉得在她心里，你比养了她30年的亲妈重要吧？她为了我，为了公司，已经答应联姻了，下周就举办婚礼。这笔1000万的抚养费，就当是给你的补偿。只要你带着女儿出国，每个月还能领到100万。每个月还能领到100万。既然沈玉都答应联姻了，为什么还要赶我们出国？让我来猜猜，要么他根本就没答应，要么就是你故意赶我出国，以此来逼迫沈玉答应。其实我根本就不在乎沈玉怎么想，但我不会让你再操纵我的人生。8年前不会，以后更不会。玉儿在国外出了车祸，现在人还在昏迷，
一时半会儿回不了国，我必须得在他回来之前处理掉苏曼这对母女。很遗憾通知您未能通过本次面试。您的简历很优秀，但经综合评估，您与我们律所的岗位不太匹配。8年律师生涯，金牌业绩，现在连面试都过不了。沈玉，你还好吗？是不是出了什么事？救命啊！救命啊！我孙子被吓住了！救命啊！孩子，你说有没有人打120？用力咳，给你打一下。咳，用力咳出来！来，他在吃药了吗？用力咳出来！哎，好，好厉害！出来了！这吓死奶奶了！好人啊，谢谢你啊！是你。以后吃东西不要这么着急，我还有事，先走了。苏曼，之前的事是我不对，是我眼瞎，信了那王老师，害得你家依依。李大妈，都过去了，依依也已经好了。你过去了，我可过不去。我这儿有10万块钱，你拿着，就算我赔罪啊！这怎么能行呢？你一个单亲妈妈又丢了工作，这事儿啊，我们也有责任。你要是找不到工作，拿它去创业啊！可苏律师，真的是你啊？您是？苏律师，我终于找着你了。您是？您忘了，之前我那个工伤案就是您帮我打赢的。我之前还说去感谢您来着，却发现您已经离职了。不过我刚听说您自己要开律所，如果是真的，我第一个投资。就是我那拆迁款放在那儿也是放着，交给你这样有良心的律师，我放心。谢谢大家的好意，不过这笔钱我不能收。为什么呢？开律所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简单，前期投入、案件周转、办公场地，前期最起码要100万，我不能拿大家的血汗钱去冒险。如果再加上这个呢？如果再加上这个呢？依依，长青，加上比赛奖金，够妈妈开律所了吗？对呀，苏律师，你自己上，让那些人看看你的实力。就是。可是我都8年没有参加过比赛了。你在法庭上唇枪舌战，这不比比赛难？再说，沈家那个老太婆不就是想看你输吗？妈妈，你就参加吧。好，妈妈答应你。今天我方立场。接下来的1周，我仿佛被拉回高考前的状态，没日没夜的忙着复习，偶尔失神，也会在想沈玉他现在在哪。妈妈，你都看了1天了，累不累啊？不累啊，妈妈好久都没有这种感觉了。什么感觉？想要赢的感觉。妈妈一定能赢的。和妈妈一起看吧。不管他在哪，
不管他的最终选择是不是我，都不是我能干预的。为了女儿，更为了我自己，我一定要赢下这次比赛。苏曼律师，您之前是全国辩论赛的最佳辩手，那是8年前的事了。那场比赛的录像我看过，太精彩了。您这次参赛，我们很有信心。谢谢。苏律师，1000万不要，跑到这儿来赚100万，苏律师还真是清高啊！沈夫人这么关心我的生活，费心了。你别以为赢得大赛就能翻身。我告诉你，大赛的评委一半都是我们沈家的法律顾问，你拿什么跟我斗？哼！实力。你走着瞧。尊敬的各位评委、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决赛辩题：面对不公正的法律，律师是否应该帮助当事人钻空子？法律即使不完美，但必须被尊重。钻空子是对法律最大的亵渎。律师的天职就应该维护法律的尊严。苏律师，你有什么看法？主持人，我想以一个普通观众的身份问一个问题。他到底想搞什么？比赛没有明确规定不能提问。苏律师，您看这……苏律师连问题都不敢接，是心虚。苏律师连问题都不敢接，是心虚。您问。苏律师，8年前你毫不犹豫地抛弃了我的儿子沈玉，8年后，你带着不知道哪儿来的野种回沈家争夺家产，被我识破后，居然在这儿大谈法律公正，你这种卑劣的人品，配吗？苏律师竟然是这样的人，这不就是个拜金女吗？对呀，这不可信啊！他怎么有脸来参加比赛的？若苏律师的人品真是如此，那他的辩词有何可信度？我拒绝与这样的人同台。苏律师，您有什么要解释的吗？沈夫人说的对，8年前我确实离开了沈玉，但她刻意隐瞒的事实全部都在这。苏曼，我记得你外婆还在 ICU 吧？你要是不离开沈玉，我可不保证你外婆会出什么事儿。沈夫人，我不知道您是出于何种目的，在这样的公共场合向我泼脏水，但我提醒你，我是律师，诬告是要负法律责任。当年我走是因为我不敢拿我外婆的命去赌，你口口声声说我女儿是野种，你敢不敢公开做亲子鉴定？就是做一个亲子鉴定就能明了的事儿，为什么要放在这儿公开说？这8年我没有告诉任何人，包括沈玉，我一个人生女儿，我一个人考律师，靠着我自己走到了今天。沈夫人，我今天站在这儿就是要让你知道，法律或许不完美，但他绝不会放过每一个恶人。好，说得好，说得太对了。沈夫人，你有什么想说的吗？请您回答一下。沈夫人说的，请您回答一下。沈夫人，事情真是苏律所说的这样？是啊，沈夫人，说一下，正面回答一下。沈夫人，说一下吧。别拍了，沈夫人。苏律师，请继续您的陈词。刚才这一幕，也恰好印证了今天的辩题。身为律师，面对不公应该怎么办？8年前，有人用权势逼我低头，但今天我站在这里，就是为了告诉大家，法律或许有裂缝，律师就是那个填补裂缝的人。
我们要做的不是钻空子，而是在每一道缝隙守住公平，守住底线。本届全国律师辩论大赛冠军是苏曼。让我们恭喜苏律师。依依，妈妈，你太厉害了！是依依一直鼓励着妈妈。苏律师，您拿了这100万奖金，打算怎么花？我想用这笔钱开一个律所，帮助每一个走投无路的人。好，真棒！好，太厉害了！进。多谢我们的苏大律师，今天我们所被评为全市优秀法律援助机构。谢谢。当初要不是你放弃工作，和我一起开这个律所，我也不会有今天这样的成就。你才是最大的功臣。说吧，想要什么，在能力范围内啊，我能满足的，我都可以满足你。妈妈，这3个月啊，是我看着你一步一步熬过来的，我想陪着你走下去。苏曼，其实我喜欢你很久了，你能考虑考虑我吗？紧急插播，城东沈家别墅突发大火，火势迅猛。据悉，沈氏集团总裁沈玉及其母均在宅内，目前人员伤亡状况不明。城东沈家别墅突发大火，沈氏集团总裁沈玉及其母均在宅内，目前人员伤亡状况不明。妈妈，沈玉，你可千万不能出事，快接！爸爸，爸爸，你不是遭遇火灾了吗？我没事儿，火灾的事我已经处理好了。这些天我不是故意不来见你们的。我刚一出国就遭遇了意外，在国外昏迷了3个月，现在沈家的事都已经处理好了。我想带你和依依回家，好不好？我想带你和依依回家，好不好？沈玉，我真的累了。每次你的出现都会让我的生活偏离既定轨道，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了。没关系的，无论多久，我会一直等你的。盛开在荆棘里的花，越是流泪也仰望。爱就是一步一步坚强，奋不顾身的绽放。接下来的3个月，沈玉风雨无阻地出现在律所门口，并放上一束我喜欢的白玫瑰。我其实早就不怪他，只是气他来了又走，给了我希望，
又让我失望。我本以为这样平静的日子还会持续很久，却没想……喂，请问是苏曼女士吗？你的女儿沈依依出车祸了。依依，妈妈，依依，没事吧？妈妈，我没事，是爸爸救了我，爸爸伤的比较严重。我没事的，当时车流比较急，还好我及时发现，依依只是受了一些皮外伤，没有大碍。谢谢。妈妈，你们和好了吗？我想要一家人一起。依依，时候不早了，我们要睡觉了，说不定等你明天起来，美梦就成真了。乖，来睡觉。你脸色这么白，要不先休息吧？我不累的，妈妈，你来，我有些东西想给你看。来，这是我名下全部的财产，我已经都转移到你名下了。这是我母亲的亲笔信，自从沈家大火之后，她一直在国外疗养，她发誓再也不会回来了，更不会干扰我们之间的感情。我知道我对你造成的伤害永远也无法弥补，我只是想用我拥有的一切证明我的真心。这是3个月之前我没有送出去的戒指，往后余生，不管你走多久，走多远，只要你肯回头，我都会在你身后等你。戒指我先收下。沈玉，你要是再敢跑，我就带着依依改嫁，让依依跟着别的男人姓。我们永远都不要分开了，好吗？好。依依，对不起，爸爸这么多年也没给你过一个正式的生日，这是爸爸今天特意做的蛋糕，还有这些年爸爸缺席的生日礼物，依依看看喜不喜欢？谢谢爸爸。依依，刚刚许的什么愿啊？看妈妈问的，愿望要是说出来，不就不灵了吗？哇，这幅画好漂亮啊！希望爸爸妈妈永远在身边。我的美人梦成真了，勇敢的骑士和美丽公主终于幸福的生活在一起。妈妈，
这条路我陪你走了8年，以后换他了。长青，记住，你的娘家后面永远有人。沈玉，你必须好好照顾她。我发誓。啊！哎，新郎官，你可别急着发誓，我们娘家人啊有话说。好，我是看着曼曼一个人把孩子养大，8年呀，对一个女人是多么的宝贵，2000多个日夜，那可是曼曼最宝贵的青春。所以，你要是再丢下曼曼呀，我们整个社区，我第一个不答应。对，不答应。沈叔叔，要是你再逃跑，我就放我家3条狗来抓你。沈玉，无论贫穷还是富有，健康或者疾病，你都愿意娶苏曼小姐为妻吗？我愿意，往后余生，我更愿意。苏曼，你愿意嫁给沈玉吗？我愿意。海边的风，无言的雨，兜兜转转，我还是一样喜欢你，把握最美好的回忆，我还是一样喜欢你。夜空缓缓地被点亮，光晕落在你手上，晚风吹开故事篇章，为你偷偷的酝酿，感受爸爸，你的热泪滚烫，拥有巨大的力量。你不是遭遇火灾了吗？我没事，火灾的事我已经处理好了。这些天我不是故意不来见你们的，我刚一出国就遭遇了意外，在国外昏迷了3个月，现在沈家的事都已经处理好了。我想带你和依依回家，好不好？你是落在我世界里的一束光，像我本来万物都生成。我真的累了，你的温柔每次你的出现都会让我的生活偏离既定轨道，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啊。没关系，无论多久，我会一直等你。拥有你晴空万里是寻常，有你的地方是我唯一的方向，有你的地方。好啊，沈月，你故意装睡，放开我！妈妈，不要再赶我走了，好不好？一个人画圈圈，一个人荡秋千，反复回想你的侧脸。我名下全部的财产，我已经都转移到你名下。这是我母亲的亲笔信。自从沈家大火之后，她一直在国外留影，她发誓再也不会回来，不会干扰我们之间的感情。你是对的人，不得不承认，无可取代的认真。我对你造成的伤害，永远也无法弥补。我只是想用我拥有的一切，证明我的真心。这是3个月之前
我没有送出去的戒指，或者说，不管你走多久，走多远，只要你肯回头，我都会在你身后等你。戒指我先收下。沈玉，你要是再敢跑，我就带着依依改嫁，让依依跟着别的男人姓。偷偷看你对谁放电，奇怪的感觉。你是对的人，不得不承认。我们永远都不要分开了，好吗？有幸与你相爱。有幸你安排，要和你一起看花海，有时这份对白，长路漫漫拍一张全家福。依依，你想拍多少张，咱们就拍多少张。来，爸爸来拍。3、2、1，茄子。因为有你相伴。明天5月20号，爸爸妈妈结婚了，我们终于是一家人了。幸与你相爱，余生为你而来。